好，我们继续上课。下面我们讲数列极限的计算。数列极限在研究生考试里面主要是有以下的三个方面的考点：循序渐进、难度和丰富程度依次递增。先看第一种，如果给一个数列，大家知道啊， xn 给数列，我们知道对于数列而言，它实际上来讲是按照啊跟函数关系，你可以理解成函数的离散化，是吧？那离散化的东西它难在哪儿呢？你可以通过以下的三个方面来看出它和函数的区别和联系。第一个，如果给出数列让你求数列极限，那么 xn 作为通项如果易于连续化，则我们可以把转化为函数极限计算。按照这个逻辑上来讲的话呢，是什么意思呢？实际上意思是说，这个第一个标题跟我们前面休息之前讲的整个函数极限计算本质上是没有什么区别的，它所使用的依据是下面一个叫做归结定理或者叫归结原则。大家看我写的对，这个你是不是理解啊？如果 f(x) 在 x 区正无穷时极限是 a， 则你看啊，我把 x 离散化成 n， 让 n 趋无穷大时，是不是极限也会趋 a？ 这个道理能看懂吗？比方说啊，我画个简单的图啊，这个证明严格证明就不需要大家掌握了。你比方说啊，我是连续函数 f(x) 啊，如果本身我趋向于 a， 我这样趋向过来，好，极限是 a， 看懂意思没？极限趋向于 a， 懂我意思吧？好，那么现在呢，离散化，大家看懂了呗？就相当于是啊，穿糖葫芦似的，是吧？如果你整一条连续曲线趋向于一个目标 a， 那我离散化之后这些离散点是不是最终也趋向于 a？ 懂了吧？这个叫归结定理或者叫归结原则。我们在考研中32年来时常用得到这个归结定理，但是呢，我们课本里啊，作为非数学专业，大家的高等数学或者微积分里是不写这个的。你要看数学系的教材，数学分析里面是专门有这个定理的，叫归结定理。我们只取归结定理里的我们能用得着的这个依据，明白了吗？所以你不要管其他的，你就备注这句话就行了。对吧？连续趋向过来趋向 A， 则离散之后也趋向 A， 知道这个就行了。也就是说，当你把 X 都改成什么 N， 是吧？大家懂了意思吧？把 X 改成 N， 归结原则和定理不是这一句话啊啊！当然我们考研只用这句话，你记住这个就行了。好，请看例题啊，我们一个例子能帮大家把这个东西讲清楚。此题选自题源一线题，数一数二数三都有的啊。那么 limit n 趋无穷大 n 乘以 tan 的 n 分之一的 n 方次方，同学们回答我，这个表达是按照道理来讲是 xn 是吧？但你告诉我这个 xn 是不是易于连续化？易于连续化的意思是什么呢？实际上啊，它是在写把这个 n 改成什么 x， 是不是可以了？你把 n 先改回 x， 大家想这个表达式是不是立即就变成了 limit x 趋于什么正无穷，然后是不是写成 x 乘以 tangent x 分之一的 x 平方次方，对不对？大家听懂没？来看归结原则啊，如果你算出来这个是等于 a 的，立即推，一起背，只要 x 趋于正无穷时 x 的函数 fx 极限是 a， 则把它改成 n 之后 limit n 趋无穷大 n 倍的 tangent n 分之一 n 的平方，是不是也等于 a？ 明白了吧？这个逻辑就很简单了。所以第一步呢，就是改写啊，大家这第一步就改写就行了啊。第一步改写，然后呢就是说，我先改写成 x， 大家实际上是不是就算它就行了？对不对？算出来之后，直接根据归结原则得。我这样说你懂了没有？啊，懂了啊。所以第一步就这样写了啊。我们把 n 改写成 x， 最后原式结果就出来了。所以大家啊，应该这样来写。我写过了，我就不重抄了啊。把 n
改写成 x， 得 limit x 趋正无穷 x 的 x 乘 tangent 的 x 分之一，然后得 x 平方。好，同学们告诉我这是什么形状？ x 趋正无穷啊！你想啊，我这个时候来讲的话呢， tangent 的 x 分之一，这个 x 分之一是不是趋零啊？零正吧，所以 tangent 的 x 分之一趋零正啊。零正的话，那按道理来讲 tangent 的 x 分之一是不是等价于 x 分之一？对不对？这是不是典型的一的无穷大次方？懂吗？未定式要会判断啊。你单独看底，大家听懂没？这是 ux 啊， ux 的 vx 次方，听懂了吗？这个 ux 是不是趋向一的？懂了吧？这个是可以很好理解的啊，很好理解的东西。好，一的无穷大次方，各位是不是有一个专门的公式啊？什么公式啊？等于 e 的说 limit x 趋正无穷，是不是 v 乘以谁？u 减一，刚讲过吧？前面刚讲过啊，讲过了就得记得住啊。乘以 v 乘 u 减一 ，v 是谁 ？x 的平方 ，u 是谁 ？x 乘以 tangent x 分之一减一，是这个吧？不理我，对不对？这个就可以了啊。写到这之后的话呢，你接下来有各种处理办法。各种处理办法，这个都可以考虑啊，都可以考虑。那么最简单的，但是是不是可以用一个倒代换，是吧？是吧？因为这看起来好像不太舒服，是吧？不太舒服，倒代换就可以帮助大家把问题解决了。令 x 等于 t 分之一，它变成了 e 的 limit t 趋几零正。恒等变形里面有一种换元法，是吧？这个你也积累一下啊。有的时候我看什么 tangent x 我看着舒服， tangent x 分之一看起来总是不感觉不好，倒代换，懂了吧？把它换一下，那么这样的话 t 趋零正啊，这样的话 x 方底下是不是叫 t 方分之一，是不是大家？然后呢，这个 x 是不是叫 t 分之一乘以 tangent 什么 t， 是不是 t 了？解一，看懂没？这样的话就写成了 e 的 limit 通分啊，通分出来 t 趋零正，然后的话呢，我就等于了。那么这个上面一通分，往下一除，是不是 t 的三次方？能跟上我吧？然后上面是谁 ？tangent 的 t 减 t， 对了吧？对了吧？分子一通分，是不是 tangent 的 t 减 t 啊？除以 t 再除以 t 方，这是 t 的三次方。我们休息之前刚刚背过的 ，x 减 tangent 的 x 等价于谁？负三分之一 x 三方。故 tangent 的 t 减 t 等价于谁？三分之一 t 的三次方，故答案等于几？ e 的三分之一次方。回答完毕，懂了没有？我问你答，整个这个题目的主体是不是还是我们前面讲的函数极限计算？只不过啊，你在最后要加一句话，这个都写完了吧？写完这个整体之后啊，大家注意啊，这个没算结束啊。作为一个数列极限题，你现在算的是不是函数啊？是吧？大家写完这个之后加一句话就行了啊。如果您把这句话加上，那说明你这个数学基本素养特别好。阅卷老师看到这句话，哎呀，这个学生太了不起了。这样写，根据或者说由归结定理原式也等于 e 的三分之一次方，太漂亮了，完美的答案。你别忘了啊，你不是算 x 的是吧？你是算 n 的，所以你是把现在的 n 连续化成 x 了，所以要有一句话，有归结原理，欲求的原式也是等于 e 的三分之一的，那这个太漂亮了，是吧？按照有一年，按当年这个真题的标准答案是写了这个有归结原理得，那好多同学没写，没写也不扣分啊，你写了的话感觉到是吧？这特别专业，懂吧？你不写当然它也不扣分啊，但是得写这句话啊。由于函数极限是它，故原式等于什么？这个也可以的啊，直接写原式等于什么也可以，是吧？这种思路啊，要把握住它啊，把握住它。我说实话，很多同学不知道泰勒公式，我问你答这一步是不是就得求导？抬头看我这儿，如果你不知道泰勒公式这个等价的话，同学们看这一步啊，你这一步是不是就得洛必达？对不对？洛必达求导，洛必达，我问你，洛必达是不是得首先得是可导函数才能求导？所以你如果直接拿着 n 来算，大家想，这里如果是 n 的话，你是不能求导的吧？离散变量怎么求导？
好了吧？所以这个连续化还是必须的啊，这是必须做这个工作的啊。这好，这是第一种。如果 xn 易于连续化，我们把转化成原来的方法，